越来越多的数据显示 ，BC 省的城市人口向小城市甚至是偏远的农村地区迁徙，可能会成为未来的发展趋势。这一趋势是由多重复杂因素共同驱动而成的。今天我们来聊聊这个话题。大城市住房非理性的高密度开发，导致城市拥挤、交通堵塞、基础设施配套落后，从而进一步促使生活成本日益高企，居住环境日益恶化。借用当年北京某市长所说的低端人口这个称谓，当加拿大低端人口大量涌入城市，当圣母政府力推的 affordable housing、mental health facilities、midway homes 在市区遍地开花的时候，坚持生活品质的居民就再也难以坚守自己优雅的别墅和左右隔壁1建6、1建4的邻居共存了。他们最后的选项就是撤离。大城市的居民搬到中小城市，甚至搬到农村去。这种人口的迁徙导致了城市的空心化。常年在民主党执政下的旧金山是这样，洛杉矶是这样。如果 BC 省的政治生态不改变，温哥华一定也会这样。不是可能，而是一定会这样。现行极端的住房政策对于房地产市场的影响，在未来几年会日益显现，让我们冷眼旁观。在温哥华逐渐失去光环的过程中，周边的中小城市正在越来越彰显他们的宜居性。例如温哥华岛上的 Nanaimo、Campbell River、Parksville 等中小社区，良禽择木而栖。当鸠占鹊巢发生时，那么良禽必然去别的地方，选择更加宜居的环境去搭建他们新的鹊巢。好，请锁定温哥华经济频道，咱们下期再见。